在戴上这个金箍之前，你还你好，我是九戒。然后第一次录神曲，喜欢九戒的可以点赞打打榜一下，然后转发关注啊，谢谢了啊，这里是非常感谢。的时候才后悔莫及，一首另类送给你们。如果上天可以给我一个机会再来一次的话，我会跟那个女孩子说，如果非要把这份爱加上一个期限，我希望是小心去快点吧，只是存在未来在在无情这种吧，快点压力去明白，就不要见我这一手，我只要在过一手，结果的对手就出手，我管他怎么追求我，只能为我战斗，我的心怎么说了，我根本不怕是人格，比我保证是人格，现在站在站站队，不管把他们的结局，不管自动是现实，不是我才是现实，不怕解脱的人吧，你就干什么普通人，放在一生不忘吧，成长去方便白发，风刀乱情会融合，第一支录神曲不录太多了啊，然后喜欢我的可以关注啊，谢谢。